你干啥？就剃了你嘴毛。没事，那么多毛呢，这两根算啥呀？是不是？不过剃完了找不着对象了。找不着对象。来，沈小多，给你吃个鸡腿。别吃那个了，这个鸡腿好吃。给你啊。嗯。滚！哎呦我的妈！沈小多，你说喝啥不行啊？你非碰那酒，有你这样的狗吗？这样还喝吗？喂，你别睡了，马上过年了，你想要啥礼物呀？哎，我想吃恐龙肉。你最好现实一点儿。那我要个男朋友。说吧。